我们接下来也不可能把东西卖给他了。关键这个吴亚军在行业内从中作梗，现在也没有别的公司愿意跟我们合作了呀。其实以我们现在的能力，我们可以自己把它做下去。这想做容易，可做起来难啊，罗叔。咱们现在缺的就是钱，钱呢？哎，大不了咱们自己跑跑，自己搞推销，从小做起嘛。你好，我叫黎初瑶，是过来办入职的。啊，黎小姐，您就是来实习的呀？以后我们就是同事了，有什么不懂的，一定要来找我。好，这边请。哎呀，好。请进。郝总监，黎初瑶到了。哦，哦，你把齐毅叫过来一下。好的。你好，你好，我是龙翔的人力总监郝晨，我是黎初瑶，请坐。哎，怎么了？来了来了来了，什么来了？哎呀，就是那个走后门的，叫黎初瑶，来了。哎，你确定他是走后门的吗？他到底是什么关系啊？不知道，反正是韩总那边直接决定的。可韩总之前你也知道，六亲不认，灭绝始祖。不可能把亲信介绍进来啊！不管了，反正咱对人客气点没有问题，对吧？我觉得也是。哦，对了，郝晨喊你去办公室，赶紧去看看吧。你的简历我都看过了，非常出色，你绝对是我们龙翔需要的人才。公司给你安排的职务是总裁办的实习生。谢谢。郝总监，找我啊？对。介绍一下，这位是董事长助理齐毅。你好，齐毅姐。你好。如果你有什么问题，也可以直接问他。好。黎初瑶。走吧，我带你看看。嗯。先生，请问您需要点什么吗？您这有不放鸡蛋的蛋糕吗？啊？啊，没事，我要这个。好的，您稍等。大家停一下手上的工作，我给大家介绍一下，这位是你们的新同事，他叫黎初瑶，大家鼓掌欢迎。谢谢大家。好了，坐下接着干活吧。来，这里就是你的位置，以后你就在这儿开始你的新工作。有任何的问题随时找我，千万不要客气。好的，齐毅姐。太客气了。那个，你赶紧坐下休息会儿吧。啊，哎，齐毅姐，我有什么工作要做吗？啊，其实我们公司还蛮闲的，你就先刷刷朋友圈吧。
真回来了。嗯，六果呢？啊，叔，刘叔，哎，骆叔叔您回来了。我不跟你说过吗？在我家附近喊我出去，小子这脑子一装修给忘了。你什么时候回北京？我们俩这合作不是还没谈妥呢吗？我又没答应和你合作，你赖着不走也没用啊。嘿嘿，叔叔阿姨，那个初晨买蛋糕回来了。叔叔，阿姨，叔叔。哎，三点没人啊？嗯。说吧，你今天是干嘛来的？哇，我呢，就是让你看一看，我这几天在你公司到底做了些什么。来，这是什么呀？我不是说你们公司要转型吗？这是我这些天的调研成果。那个，你们公司现在啊，对外导出的数据啊太过专业，市场啊太窄，但是对我们的技术要求却是大大的提高了。哎，你这相当于给自己挖了一坑，你知道吗？如果你的技术革新赶不上你的更新速度的话，你很快就会被用户抛弃的。我就不说别的了，如果活跃用户的这个数量达不到预期值的话，这投资商是有权撤资的。你的意思是健身就可以啊？你往后看呀，哎，后面的才是核心的。这身体运动之后啊，动能量消耗的测法，啊，双标水计法，心率记录法，还有这个间接测热法以及加速度计法，这些东西啊，都是可以融在你的这个手环里面的。这样呢，你的手环它的功能呢就会越来越强大，市场呢也会更加广阔。这个想法倒是不错，看来你没少花费心思呀。那当然了，我这么跟你说吧，我是熬了好几个通宵啊，那是。我呀，还得防止你们公司那几个小子偷我的想法，都是他们不在的时候半夜做的。哎，要不要来一口？吃一口。吃一？我让你吃了吗？不是，你买蛋糕不就是吃的吗？这是给我姐买的入汁蛋糕。算了。啊？那我回头再给她买一份还不行吗？哎，不用了，反正今天她也不回来吃饭。哦。哎。我都说了这么多了，你说这个想法也很好，那我进入你们新一科技入伙这事儿是不是可以敲定一下了？嗯，这样吧，你和我回公司，我们大家商量一下。行。哎，你真不吃了？走。就是李书瑶吧？嗯。您是韩叔叔吧？这里是公司，我是咖啡厅，以后说话注意称呼，李小姐。哦，好的，韩总。您跟韩子墨是朋友吗？对吧？嗯。李小姐，我给你提个醒，你记住，
在龙翔靠的是实力，不是朋友。你要是认为你认识那个韩什么子墨就可以沾什么光、乘什么东风的话，我只能告诉你，韩子墨在我这儿就是个屁。韩总好。韩总好。常大乐这次来呢，是有一些想法想和我们分享一下，咱们听一听吧。啊，凭什么听他的呀？上次要不是他搅局，这钱早就拿到了。你这叫鼠目寸光，知道吗？你骂谁呢？哎，行了，说正事吧。首先，我认为应该正确的理解用户需求，准确的转换产品功能，才能实现真正的产品价值。你们之前产品所导出的数据太过于专业，所以针对性用户只能是极少数的医疗人员，甚至是专业对口的医疗人员，这就导致了你们的用户范围大大的缩窄。但是对于技术的要求却大大的提高了，这相当于知道什么叫自己给自己挖一大坑吗？这些文件上都有名字，一份文件对应一位客户，一会儿进去我在前面发，你跟着我就行。好，记住，千万不要搞错顺序。抱歉啊，王总，欢迎啊，欢迎啊！我这龙翔给你们每个人都准备了一份属于你们自己的啊。可以看一下啊，怎么跟我们具体的合作。不好意思。如果你们的技术革新赶不上速度的话，那么你们很快就会被用户所抛弃，从而退出市场。哎，现在我国注册在案的医师总数大概在300到500万之间，在按科室细分之后，有可能使用到咱们产品的人数连这个数的1/20都不到。没错，顶尖的技术如果用不在点子上的话，那就叫浪费。所以我觉得必须要改版，而且要改变产品方向。不好意思，这份东西不是我的，连名字都写错了。我的也错了，这不是我的名字。徐助理，公司这么重要的商务活动，你能给我带个有脑子的吗？啊？我说错了是吗？作为公司的财务总监，我有义务提醒你一句，如果真的按照你的想法来做，那跟洗版重来没什么区别，还得继续往里投钱。先不说咱们有没有钱吧，就算有钱，能不能赶上科技展会还不一定呢。不是，还要投啊？我就剩这么点存款了，再投老婆本都没了。哎，能不能不改了？咱想别的办法。不改的话，只有死路一条。赶紧给我换人。对不起，韩总，他是新来的实习生，还不是很熟悉工作。他是新来的，你也是新来的啊？他是菜鸟，你也是菜鸟，啊？你跟了我这么多年，你应该知道，我龙翔不养闲人啊！我不管是通过什么关系、什么途径到的这个公司，能干就干，不能干立刻走人。我马上处理。出去等我。你也可以出去。哎，不好意思啊，抱歉。如果你们不同意的话，那当我今天没有来过。海阔天空，我找一个不固步自封的团队很容易，但是到了那个时候，你们这个团队是否还会存在，那可就不好说了。你想怎么办？很简单，改健身。啊？数据显示，2015年4月到2016年3月，中国健身房最多的前10大城市中，有8个城市健身房增长超过50%。2015年，我国经常参与体育健身人口约4亿，体育产业规模投入约为1.35万亿。到2020年，上述两个指标有望达4.35亿和3万亿。没错。现在的成年人越来越注重自身健康和形体，
并且逐步的会在网上下载健身 APP 或者健身视频来进行锻炼。想一想，这是多么大的一群消费群体啊！我们只需要改变产品方向和软件程序，用户量直接会翻好几倍的。这个呢，也是我这次叫他来的目的。我是觉得新亿科技就这么卖了，实在太可惜了。但是这公司也不是我一个人的，我还是应该征求一下大家的意见。我表个态，我同意继续做下去。哎，我不同意啊！我同意。我也同意。我也同意。我同意。那行，既然大家都同意了，我们就欢迎常大乐先生加入新亿科技。那以后请大家多多关照。你今天怎么回事？你是一个大学毕业生，你连这点事情都做不好吗？愣着干嘛呀？赶紧去找同事，找到资料，好好提前做功课。下次要是再出什么岔子，可没人给你兜着。好。怎么回事？我都跟你说过了，那个黎初瑶他不是什么善茬，万一这家伙关系……你以为我傻呀？我跟你说，刚才在会议室啊，就因为他，韩总发了好大一通火。虽然当时没有点他的名，但是我能肯定，绝对没有给他留面子。既然这样，我何必处处让着他呢？公司的风向阴晴不定的，跟着董事长肯定不会有错，对吧？琪姐，还是你脑子转得快。那必须的，跟姐学着点。这个价钱能找到这个地方就已经不错了。清源，我家去十桌人呢，十桌，你又不知道我妈这人好面子。再说了，我这辈子就结这么一次婚哦，你让那么大一群人挤在这么个小地方，我妈也不得气爆炸？那咱也得考虑成本问题，对吧？成本超了可以赚，抹了我妈面子那可挽救不了。你妈这是嫁闺女呢，还是办牌照？虚荣。那是我妈，辛辛苦苦把我养这么大。哦，我为她的虚荣买单，那怎么了？怎么着？你是觉得不满意还是怎么的？行，不满意那就别结了。爱结不结？你什么意思啊？什么叫爱结不结？什么意思啊？你说的啊，别结了。不是不是，媳妇儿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媳妇儿媳妇儿，我错了。我的意思呢是，你爱结不结，我是非得跟你结。不是媳妇儿，媳妇儿，媳妇儿，我错了。在一起这么久了，多不容易啊！我跟你说过的，我爸妈压根儿就不同意我跟秦云的事儿。要不是我死乞白赖，一哭二闹三上吊，那秦云能娶得到我吗？
啊，到头来，一辈子就这么一次的婚礼，他就不能哄哄我，让让我？对对对，这件事儿啊是秦云不对，不过你想，他也不容易。再说了，你们俩在一起那么久了，你就体谅体谅他呗。我嗯，人呐，活着真的是太难了。哎呦，好了，别喝了。你说吧，你为结婚烦，我为工作烦，人都是有烦心事儿。嗯，工作，你怎么了？我呢，有个上司叫齐毅。他每天啊就各种找我茬。对不起啊，齐毅姐，我真的是太紧张了，我不是故意的。你不用跟我解释，自己做错了事情，自己不知道找原因，怪到我的头上是不是？你不从自己身上找原因的吗？我告诉你，这里是公司，不是爱心援救组织。今天下午又把我骂了一顿，听着有点不太对啊，他故意的吧？嗯。屁！这样，媳妇儿还生气呢？别生气了，我错了，我错了。你错了，反正你能耐。媳妇儿，结婚的事儿，你说怎么样就怎么样，我都听你的。自己说的，爱结不结？爱结不结？你说的，秦云。我错了，错了，错了。我问你，几桌？啊？十，十五，二十，五十。好，好，好，五十就五十。哎呀呀呀呀呀呀！行了，你赶紧把他带过去吧，他喝了不少酒了。嗯。好嘞，今儿谢谢你了。咱们回家吧，啊，老婆。五十。哎，五十，五十，五十，走，回家，回家。回家再说，好不好？再回家再说。心情不好，我就陪他喝了点。他心情不好，你喝这么久啊？你也心情不好？工作不顺利？你小屁孩，你懂什么呀？你姐我美丽机智，人见人爱的，怎么可能有什么不顺利的事儿？厚脸皮？这不叫厚脸皮，这叫自信，懂吗？行行行，自信自信。好了，本仙女要去睡美容觉了，就这样吧。谢谢你等我到这么晚。我不等你，爸妈也不放心啊。你把水喝了吧。我弟真贴心。被人欺负了，什么？这些文件都已经盖过章了，你给我听清楚了。绿色的是法务部的，白色的是财务部的，粉色的是销售部的。一会儿你送到各个部门去，千万不要弄错了，记清楚了吗？嗯，好。
愣着干嘛呀？快去啊！三个月，咱们只有三个月，这是咱们完善产品阶段所有时间。啊，这不等于把原定的上市时间给提前了吗？之前因为互助社交的事儿，我们耽误太多时间了。要想在市场抢占先机，一定要把这些时间争取回来。我同意。这样吧，咱们分配一下工作。司仪，你去找一些专业的健身教练来做顾问。嗯。那移动端的 APP 开发还有硬件改善，交给你们三个了。好。好。大乐，嗯，你和我去工厂先定制一下样品，三个月后我们内测。三个月之后内测的话，据我们现在而言，确实有点赶了点儿。就算加班加点，连续加三个月的班，那不废了。所以啊，我作为新亿科技 CTO， 我就要以身作则，加班加点的完成任务。你怎么就成 CTO 了？我就是 CTO， 我是 CTO， 我是 CTO， 我是 CTO， 为什么让？等会儿，我是 CTO。等会儿，听我说。小孩子，楚瑶，我喜欢你很久了，做我女朋友吧。你说什么呢？哎，你别跪下。你要不答应的话，我就不站起来。在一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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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在一起。你拉我起来就多用了啊！在一起，在一起，在一起，在一起。喂喂喂，没事干是不是？回来工作，闲的。楚瑶，这个呢是我的全部家当，现在就归你保管了。当然，以后咱们家的财政大权都由你来决定。最重要的是，里面有我的身份证，如果你愿意的话，我们随时可以去民政局。你闹够了没有？楚瑶，你可千万别生气啊！韩子墨，你是不是脑子进水了？你知不知道这是哪？哎呀，反正是自己家的公司，这样也挺好的，大家都知道我在追你，以后啊就没有人敢欺负你了。我的事你就别跟着我操心了，行吗？楚瑶，你看我都这样追你了，你说你是答应呢，答应呢，还是答应呢？不答应。我生气了，你到底答应不答应？不答应。琪琪姐，我的文件呢？文件我已经让别人帮你去送走了。那我……小黎，你现在只需要老老实实的在位子上待着，有工作我会教你。
昨天就看你不对劲儿，你说你工作上不顺利，怎么不早和我说呀？是我自己工作能力的问题，也不能怪别人给我挑毛病吧。再加上韩子墨今天这么一闹啊，我以后在公司更没法混。不过这个齐要是故意找你麻烦，你也没必要忍着。行，不想想了。今天这事儿不许告诉咱爸咱妈啊！知道了。去。你怎么想着今天约我了？想和你聊聊我姐。怎么了？她该不会回家骂我了吧？那倒没有，主要是关于你们公司那个奇异。看来你也知道这事儿了，哎，你来说说啊，如果这事搁到你身上，你气不气？这事你倒是痛快了。你想过我姐的感受吗？她以后在公司还怎么工作？别人会怎么看她？凡事处理的过于极端，都会过犹不及，适得其反。解铃还需系铃人，我觉得你应该出面再解决一下。嗯，没错，我也觉得不合适。那你有什么办法？你来说说。你只要让他明白，我姐对他造成不了任何威胁，给他足够的安全感，再换个态度，可能效果会更好。还有啊。不能让我姐知道，这样她压力也会更大的。这我知道。齐助理，小韩总，你怎么又来了呀？我可没有欺负初瑶啊！啊不不不不，你别误会啊，我今天来呢是要跟你道歉的。道歉。道歉。昨天呢，是我太冲动了，给你们添麻烦了，真是对不起啊。哎呦，您年重了，这很正常嘛。那个是这样，我跟李初瑶呢认识了很多年，我挺喜欢她的。嗯，我把她安排龙翔呢，也是为了当一个跳板，下一步呢，我打算让她跳到我们家来，你明白吧？我明白。你放心，小韩总，我一定会好好照顾黎初瑶的。好，那就行。黎初瑶这个人呢，特别喜欢忙活，你该有什么工作，你就给他安排。他要是做的有问题的话，你就多担待一点。我知道了，你放心吧。初瑶，这个是公司新项目的文案，你看一下，然后写一份评估报告给我。公司的文案格式是统一的，我已经让同事发到你的邮箱了，你按那个来就可以了。从今天开始，你要慢慢开始熟悉公司的业务内容，有什么问题随时来找我就可以。好，谢谢齐怡姐。太客气了，赶紧忙吧。哎，开会的时候，你手机信息一直不断的，还挺乐呵，有啥好事儿？我姐在公司遇上点麻烦，我让韩子墨解决了。韩子墨帮黎初瑶。嗯，啊，对，你上次聚会的时候吧，韩子墨对你姐那点小心思，明眼人一看就能看出来。可是我觉得吧，韩子墨那种没心没肺的生活方式，不适合你姐。
哎，你可倒好啊，那当弟弟的不知道把把关，还把你姐推给韩子墨了，你怎么想的？他怎么想，我也管不着啊。反正我觉得韩子墨不靠谱，他跟你姐不合适。他和我姐不合适，那你对我姐怎么这么上心啊？我不是觉得你姐比你好多了吗？关心关心吧。你就是喜欢我姐。我跟你说啊，你这种想法很危险啊，我劝你收敛一点。我可不想当你小舅子啊。不是，想法不好啊。我怎么就看上你姐了？回来。C，健身顾问的事怎么样？我挑选了5个候选人，经过数据的筛选和比对，目前张志远是最适合我们这个项目的。来，让我看你眼光怎么样啊？就这胳膊啊，这粗大腿，确定不是牛蛙的变种人？馋嘴蛙？你的意思是说，他学员跟他上课的时候，满脑子想都是馋嘴蛙？哎，这明明就是超级赛亚人，好不好？哎呀，你们都闭嘴啊！你们要相信我，这是我挑选的最适合我们的了。阳光硬了，对吧？嗯。那正好，你和我去一趟，咱们接触一下。啊。哎，那个刘思义去绝对不会有问题，这比刘关张加起来都管用。哦，哎，对对对对，好笑吗？不好笑，不好笑，不好笑，不好笑。去就去。你好，我想找一下张志远。您好，请问有预约吗？有的，新意科技的刘思义。二位请进，张教练在里面等着你们呢。好。欢迎二位。您是张志远，张教练。对。我就是健身教练张志远。二位看到后面那道墙了吗？那个奖状是我在全国的一些比赛之中获得的。我的偶像，全球健美先生施瓦辛格曾经说过：“只有在训练中不断增长，力量才能进步。当你在面对困难的时候。”这才是力量。我本人的梦想呢，就是让更多的人享受到健身的快乐。我呢，最擅长的就是女士的媒体塑形。二位也看到了，在我这里的会员大多数都是年轻貌美的女性。像你这样的加入我们的会员，再合适不过了。我不是来办卡的，推销的。哎，不是不是。张教练，刚才你也说了，你最大的梦想就是让更多的人感受到健身的快乐。那我们的产品呢，也是希望让更多的健身爱好者了解自己的身体状态。这么说吧，我们新意科技呢是一家自主创业公司，我们希望把现在现有的一款医疗功能性设备拓展到健身领域。你也看得出来，我们两个呢也不是专业的健身人士，所以想请你这样资深的专业教练来给我们一些建议。这样吧，思义，办张卡。哎，产品没推销出去，害我办了一年健身卡，净乱花钱。你没发现他特别抵触我们吗？办一张卡，至少能多一些交流的机会。哎。再者说，你之前不是调查过他手下教练和学员的数量怎么样？嗯，还真不少。那如果他们都可以帮我们进行产品测试的话，那我们上线的周期可以缩短多少呢？嗯。
那如果他们都可以帮我们进行产品测试的话，那我们上线的周期可以缩短多少呢？嗯，至少2周吧。那得了，办张卡算什么呀？再者说，你这个小身板也该练一练。我。他怎么了？他昨天睡得晚，你让他多睡会儿吧。这都几点了？韩子梦啊，韩子梦啊，韩子梦啊！早醒了，大喊大叫的，照你这么喊，植物人都比你还醒。哎，儿子，你还真说对了，你老子连植物人都能喊醒，就是喊不醒你，成天跟梦游一样。是，我是在梦游。哎呀，我给你推荐的人不梦游不就行了吗？谁啊？黎初瑶啊。哎爸，初瑶工作是不是特别认真，特别努力，特别好？跟你一个德行。哎，黎初瑶到底怎么样嘛？嗯，工作态度还行，这个脑子啊有点问题。有你这么说人家的吗？人家那是老实，都跟你似的，老油条。行了行了，吃饭吧啊！吃饭都堵不住你们俩的嘴。哎呀，你干嘛？你还真打呀？我觉得你应该再使点劲儿，不疼。我看看，我看看。没事儿，吃饭。人呢？多给他撑点儿。嗯，好了好了，谢谢。行了行了，这吃着饭呢，还老玩手机啊？快吃饭。你这两天怎么了？谈恋爱了？哟，我弟交女朋友了。嗯，那是好事儿。哪天不忙领回来我们瞅瞅，就是啊，一下。哪家的小姑娘了？哎，你们想多了，没谈恋爱。不玩了，不玩了，吃饭。嗯。你看人家姑娘等得多着急，还不承认？赶紧回人家呀！不回。我看看是哪家的小姑娘。你给他关。他谁呀？你俩什么情况？啊？啊？他最近总是给我发信息，能不能跟他说别发了？烦死了！你们怎么勾搭上的？是他勾搭我。哟。我再说说。哎，你也认识啊？哎，谁家的姑娘长什么样啊？你有没有照片啊？哪个学校的？你跟妈说说。啊，男的。嗯。啊？啊？你最近跟韩子墨联系的挺频繁啊。没有。还说没有？吃饭的时候一直跟他发消息啊，怎么回事啊？可能他看我公司最近发展不错，想合作。他跟你能合作啊？怎么可能啊？我跟你讲啊，他这人没什么正事儿，你别被他忽悠了。他还能忽悠我？你别被他忽悠就行了。忽悠我干嘛呀？老板刷了啊。我觉得你家这个手环还挺实用的。现在这一款呢，主要是用于心率监测，如果想拓展到健身领域，还有很多方面都需要去改进。啊，对了，张教练，虽然现在健身是热潮，来办卡的人络绎不绝，可是我发现真正能坚持下去的学员好像寥寥无几啊。对，我也发现了这个问题。我觉得现在的人呢，普遍都心浮气躁，来了一两个月之后，看着没什么效果。体重不减反增，自然就不来了。没什么效果。
珠峰我的手环可以通过手机 APP 去汇报每一次健身后体脂、肌肉还有水分的变化，让大家更直观地了解到健身后的效果，那会不会更加激励很多人在健身这条道路上长久地走下去？这个主意不错啊，那当然好了。危险！慢点啊！张教练，幸亏没有伤到骨头，真的不好意思。谢谢你啊，张教练。没事，但是记住啊，以后自己不熟悉的器械，千万不要在没有人指导的情况下使用，多危险！知道了。行，那我先回去了，你路上慢点啊。哎，所里边组织干警家属上山里的民宿住两天去，也算是对老同志的一种福利待遇吧。正好带你爸放松放松去，那儿天然大氧吧，空气特别的好。那我妈这身体能行吗？咨询大夫了，大夫说换换环境更有好处。啊，那药带了吗？嗯，都带了，大家都给准备好了。你操心操心。哎，你别说啊，我这都多少年没出去了，还真想出去走走。嗯，那你们到了就要打电话啊，每天必须得联系。不说差点忘了，充电器。哎，这忘了可耽误大事。哎，你这个人的脑子啊，我都提醒你多少遍了，跟你出去还不如跟我的孩子们出去。哎呀。这是嫌我老了呗？啊！我告诉你，等你走不动的时候，那背着你往山上跑。嗯，我等着呢。给，搁你的兜里边。山上冷，拿点厚衣服吧。你提醒我了，那个，初晨啊，跟我去我们卧室那个床底下，把我跟你爸的那个厚衣服啊给拿出来啊。别，你两件就够了啊，一件就够了。行，我知道。嗯。爸，你们真行吗？我保证24小时不离开他半步。一定要注意啊！行吧，我每天定时向两位小领导汇报。老警察，张教练，真的不好意思啊，都是因为我。您好点了吧？没事，这点小伤算什么呀？哎。咱们继续练啊！哎，我起来，我来，我起来。哎呀妈，你得相信我，人的潜力是无限的。不行，我得守他。呦呦呦呦呦呦！来来来来来，请吗？没人拦着你。有几块臭奖牌吗？回头我也上网买一个。对。哎，你当初骂我那架势哪去了？我要不是看他救了我一命，我早就骂死他了。哎，这样，下回我陪你一块儿去，你看他哪儿不顺眼，我帮你叫你。就你那小身板，还能指望你呢？我怎么了我 ？C， 我陪你去。我不去。C， 你至于吗？生这么大气。我也就是过过嘴瘾，为了工作我都忍了。你还忍呢？每次去都板着张脸，能不能控制控制？我控制不了，我对他那种厌恶是种生理反应。生理反应？你去把他弹下来，不就不用去健身房？啊？那能不能换个人对接呀？我看着他我难受。这人可是你找的？嗯。你去，你刚说了你要去。我后来觉得吧，这张教练他有点肉麻，他不太适合我。
那个，我复印。哎哎，胖子，你不去啊？胖子。哎呀，这关键时刻呀，还是我最好。我跟你说。啊？我说我陪你去。不用了，一个程序员已经够我受了，再来个长大佬，我可受不了这种折磨。嘿，我，哎，我觉着挺合适的，正好他可以陪你。米洛叔，我觉得吧，肉麻就肉麻点吧，为了你能豁出去，而且我觉得他应该对我不会感兴趣，我陪你去。哎，我怎么觉得哪儿都有你啊？我怎么了？哪都有你。我陪他去怎么了？我陪他去的。我才让你去呢！啊，我去，就我去啊！去哪儿去？我决定了，我要速战速决。尽早从张志远的泥沼中解脱出来。是你想怎么解脱？你这个不会是要使用美人计吧？啊？对，把肚子贴住。哎，对，坐呀又偷懒。加油啊！再加一下。要不去我们公司熟悉熟悉啊？我还有两个学员，要不你先坐那等我一会儿。好。等你一会儿啊。牛小姐，喝点水吧。谢谢。没事吧？没事儿，这水挺烫的。我们健身房女学员比较多，张教练准备的都是热水。他说呀，热水对女性好。哎，你们张教练平时都被这么多女学员包围吗？我们张教练确实很有魅力，要不然也不会有那么多学员报名。但是他这个人呀，一门心思都在健身上，可能旁观者看来某些动作不太雅观，可从健身方面来看，只是为了追求更规范的动作而已。我们张教练心思很单纯的，他特别一根筋。我看出来了，没事儿秀秀肌肉，也不分场合，挺自恋的。他那不是自恋，只是自信而已。自信？嗯。我们张教练跟我们讲过，他小的时候呀特别瘦小，就总受人欺负，他一直挺自卑的。后来看了施瓦辛格的电影，就发愤图强，要变得强大。他展现肌肉也不是为了炫，而是希望大家能真的意识到健康美的意义，让自己变得健康强大起来。他觉得呀，他必须要表现出一个自信的榜样，才能让更多的人摆脱那种自卑感。啊，不行不行，坚持。就坚持一下嘛！我呀，这怎么了？我也不知道。啊！让一下，让我看看。这，我把这啊，抽筋了，这是。啊，腿没弯着啊？伸直啊！不是疼！哎！放松，随着我手的力，来。怎么样，好点了吗？好像好点了。扶他起来吧。这不是好了？来。哎呀，哎。没事儿，在原地多活动活动就好了。原地啊？还不会谢人家张教练？谢人家？谢谢。
谢谢张教练，应该的。没事没事，大家都散了，没事啊，继续练。哎，张教练，不好意思，之前冒犯你了，今后大家都是好兄弟。难得啊，思义今天心情很好嘛。等我一下，我去换件衣服，一会儿就出来。难得呀，思义今天心情挺好啊。哦。开始打电话。你说这电话也不接的，微信也不回，怎么办呀？我看天气预报说，山上的雨比这还严重。一旦有什么泥石流。身体滑坡，哎呦，这可怎么办啊？你先别想那么多了，有咱爸在，出不了什么大事儿。你先冷静一下，坐一会儿。还是无法接通啊？现在天气这么差，山里面没有信号也很正常。你要不先去睡吧，有什么消息我告诉你。我睡不着。估计爸妈现在也联系不到我们，等他们有信号，他们一定会第一时间给我们打电话的。我们再等一等。若不知我的心。